我们是商业五金，我们商业五金的买家林先生特别定制的这些配件，那我们一一来介绍。最主要是这一支我们有申请专利的 S6.8 转接杆，这一支转接杆是多功能性的，那全长6.8公分，材质是好的。这边六角接头六角杆可用于3爪夹头电钻与6角快拆头电钻冲击式起子机1/4的转接杆都可以用那这一支转接杆装上我们这个有橡胶的一个法兰，法兰上有卡榫，卡住之后可装置砂轮片。再来锁上螺母，锁紧之后，用我们所配备的材质比较好的可调整式的一个扳手，这个是可调整它的宽度，可调整式的扳手，把它锁紧。锁紧之后，至于我们的装置，我们的电钻就可当成小型的砂轮机使用小型的砂轮机使用。那使用时请戴护具、护目镜手套以测安全转速快它切割的效率就比较快，转速慢，切割的效率就比较慢这是随着我们使用的电钻的效率差异下去控制它的效能那拆掉就是用这个扳手把它拆掉。拆掉之后，这个砂轮片一般用于切割金属管、小铁钉、小螺丝的部分，切割金属的部分或塑胶管。那在这边，我们的买家林先生特别要求说，他要具薄的木头木栈板，木栈板我们在这边强调，这个是有齿的一个木头锯片木头锯片。那有齿的，有这个齿锯的，在使用时会跳，所以说使用上更要注意安全，护具、护目镜、手套装备一定要齐全。那一定要双手拿稳你的电钻，可控速的按轻转慢、按重转快的速度一定要注意安全。那这个齿它有方向性，一般来讲顺时钟转顺时钟转。那这一片是我们有库存的比较平价的锯片所以有点生锈是正常的。那装置时它务必搭配一个转换垫片，这个垫片是让它转换成它的孔是20mm，转换成16mm，来配上我们的这个法兰的一个垫片一般是这样子套上去，本身20mm套上去变成16mm，再来装置于我们的转接杆，让它可以稳固没有间隙。再来锁上我们的螺母，那锁紧一样，用我们的扳手把它锁紧。锁紧之后，用于我们的电钻就可以当成切割木头、切割水管的一个工具使用。那齿锯，这个齿一定要顺着锯。如果说你在切的时候不利的，那你可能就是要换个方向。它一般来讲是这样子转所以这样子装置应该是错的在切割的时候，有齿锯的要特别注意一下它的方向性我们把它反过来。锁紧。在切的时候
它是这样子切哦，切面是这样切哦，所以它的齿是要顺着它的齿的方向下去切哦才会利。如果说你在装置之后不利的，那就要看你的齿是不是有转对方向。好，那这样子就可以切个薄的木头塑胶管啊。那有齿的要特别注意安全啊。我们再次强调，有齿的反而比没有齿的来的危险啊。这边特别强调注意哈。那我们拆开。这个是切个薄的木头塑胶管的一个锯片啊，这个装置垫片一定要装啊。那再来，我们锁的部分，这是一个魔鬼毡的4寸的磨盘，一样锁上去之后，要把它锁紧锁紧之后，我们此套配件有搭配10片比较粗的砂纸一样4寸的魔鬼毡粘上去就可当成砂纸机粗的、细的有6片随机出货总共有16片砂纸那再来菜瓜布，红色的苏利恩的菜瓜布，这个比较细这个可以做一个清洗的动作边角可以折起来洗我们的直角、墙角直角面可以刷洗一个边沟缝隙。粗的魔鬼毡菜瓜布一样，魔鬼毡式的粘了之后就可以做清洗的动作绿色的比较粗。那再来拆开之后，还可以装置其他配件。这是一个锁牙的细钢尼龙刷，它的粗度是中的中粗度的锁上之后就可以刷洗做清洁使用。细钢尼龙刷我们最主要推广于刷木头除木头漆刷木头的纹路，把木头的纹路刷起来刷出来。拆掉也可做打磨的动作。打磨的动作，我们如果没有，我们建议先锁上螺母。为什么要先锁上这个螺母？因为怕锁进去之后，这一个连接杆太突出，会让这个黑磨网就是黑轮磨到会卡住这个接杆的纹路，所以我们建议先锁上螺母，再来锁这个黑轮。所以我们这位买家林先生他所要购买的就是这一些东西，可让这一支 S6.8 转接杆发挥到这边的功能。那还有其他的配件我们日后会再一一介绍，再衍生出其他的更多的功能、更多的配件。先介绍到此，谢谢。